经到腰了，过腰了。外边看到没？外边水更高，太阳外边水更高。我们现在困在地铁里边了，那水已经很深了，我们地铁里边已经到腰了。大家能看到朋友圈的话，帮我们报个顶。我们在沙口路，我们离沙口路很近，沙口路地铁口5号线，希望大家帮我看一下转发。这里是龙飞路隧道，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了里面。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抖音。